大家好，欢迎收看第81期机客快讯。上周，英国航空公司运营的 BA75 航班，每日从伦敦希斯罗机场飞往尼日利亚的拉各斯穆尔塔拉穆罕默德国际机场。英航惯用波音777的210R或310R 运营这趟航班。英国维珍大西洋航空公司也在与英航竞争同一条航线。当日，航班计划于当地时间11点05起飞，飞行6.5个小时后抵达尼日利亚。然而，这架波音777-310R 注册号为 GSTBE， 在尼日利亚拉各斯降落时却遭遇了鸟类袭击。当飞机从跑道滑行到站台时，飞机失去了前轮转向。此外，飞机的液压 C 系统显示读数为0，这也意味着飞机的液压油消耗殆尽。多重影响导致液压泄漏等问题，使飞机起落架冒烟。问题浮现后，机组人员选择将飞机停在滑行道上，并通过无线电发布 PAN 紧急信号。尽管多次试图联系，但紧急服务部门响应相当缓慢。幸运的是，机组人员能够安全着陆飞机，并按计划撤离跑道。在落地11分钟后，2名消防员手持灭火器步行前往涉事飞机所在位置。5分钟后，一辆更大的消防车随即而至。经过勘查，确定起落架产生的烟雾是由液压油滴到飞机刹车上造成的。在飞机临时维修后，该飞机于当地时间第2天早上5点03分离开拉各斯前往伦敦。感谢大家收看本期的机客快讯。如果你是第一次观看我们的视频，我是飞行机客，我们会在每周1至周5的机客快讯里播报最前沿的航空资讯，在每周6的机客周游里科普航空知识。点赞关注飞行机客，精彩不容错过，拜拜。